我想很多人和我一样，学习面食是碎片式的。如果一个配方成功就很开心，如果失败常常不知道如何改进。所以我就下定决心要探究一下面食的所以然。那我就想做一些视频来和大家分享我的学习心得。那就从最常用的用水和面开始。用水和面有2个要点，第一个是水温，30摄氏度以下的水和面是冷水面，70摄氏度以上的水和面是热水面，居中的范围就是温水面。第2个要点是面粉和水分的比例，水少的是硬面，居中的是软面，水很多的就是稀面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大家好，我是心怡，今天我和大家来说冷水捏面团。冷水和面的分界点是30摄氏度，一般我就用室温水在20摄氏度上下，加水4成左右便是硬面条，加水5成左右便是软面饺子，而春卷皮则要8、9成的水。那我们就来试一下，同样用冷水和面，用不同的水量来做筋道又有嚼劲的面条、水饺皮和春卷皮吧。3个容器分别加300克的面粉，手擀面和饺子皮我用的是中筋面粉，春卷皮试了几次之后，我更喜欢用高筋面粉。用室温的凉水，大约18到20度。最左面的是手擀面，水少面硬，大约120克。水少的情况下，为了面粉吸水均匀，可以把水分次加入，先搅拌成面碎，再揉成面团。水少面团就特别硬，所以要用一些力。为了省力，可以在基本成型之后盖上湿布醒面15分钟。现在来揉水饺皮，加相当于面粉50%的水，150克，水量较多，所以比较方便。中间挖一个圆坑，把水一并倒入，从四周逐渐往中间揉匀。稍稍多了一些水分，面粉很容易就成团了。基本成型后，也盖上湿布醒面15分钟。现在来做冷水面团里水分比例最高的春卷面团。300克高筋面粉里加盐5克，可以增加额外的筋性。室温的冷水270克一并倒入。吸面的搅拌时间特别长，如果用手抓打 takes forever。这时候搅面机就显得特别威武。轻轻拌匀后醒面20分钟。20分钟后用搅面机连续搅拌大约20分钟。这个时候面糊起了筋性，爆成了团。这时候搅拌的声音也特别大，所有的面糊都被抓起，碗壁里变得很干净。面糊拿出放在冰箱里冷藏。冷藏的目的是为了让溅起来的面筋能够充分放松，一般隔2-3个小时就可以做春卷皮了。但为了最佳效果，最好能够隔1天就准备。这是我第一次做春卷皮，很幸运 YouTube 上的一个美食博主叫 Jens Light Meal， 用了他给的配方一次成功。有几个感受，第一，必须要有一个机器来搅面，不然实在太辛苦。第二，要有一颗好奇的心，因为实在是比较麻烦，但是呢也很好玩。第三，就是水和面的比例非常重要。第四，锅烧热之后火要改得非常小。第五，准备一块新的抹布，用冷水挤干，在每一片春卷皮之间抹一下锅子。这块抹布保持比较冷的温度会比较好，所以如果是热了就要再用冷水搓一下。第六，抹的时候要有一股巧劲，刚开始可以做小一点，等熟练以后再慢慢做大。最后难免的时候会有一些小洞，没有关系，只要再补一些面粉，把洞洞补平了就好了。如果你是做春卷，加热一面就可以了。如果是要吃春饼，那就反过来也热一下，双面热。春卷皮刚做好是脆的，把它叠起来，冷却后放在袋子里，回潮后春卷皮变得很软，反而更容易包。
虽然很幸运有了很好的配方，但在制作的时候还是需要经验。如何把春卷皮做得又薄又均匀，还是需要多多练习。做完最稀的面，现在来做最硬的冷水面团、手擀面或者是馄饨皮。经过反复的用力揉搓，甚至于传统用竹竿，现在用机器来反复的压，终于使得这个受尽蹂躏的面团表面光滑，而且又有劲又有韧性。我觉得用不打不成器来形容这个硬面团非常适合。成就一个最好的硬面团，还需要的就是时间，那就是揉醒面，揉醒面，可以重复几次，再在冰箱里放一晚，回温之后反而更好用。和另一端的稀面春卷皮一样，制作硬面团的手擀面也非常辛苦，所以呢，也要借助机器。之前我做过一个视频，是用蛋清代替水来和面，而它们的制作方法是一样的。因为很好玩，那我就再做一遍视频。最后我们来做水饺皮。水饺皮的水分和筋性适中，人高桌矮站着码布，揉起来不费力也很快。事半功倍，是冷水面团里最值得推广的一个面食。揉面2-3分钟，醒面15分钟，重复1-2次，面团就非常漂亮了。面团搓成条，然后切成小剂子。300克面粉，我做了47个饺子，按扁擀成皮子。擀的时候先重后轻，中间厚四周薄，一般擀6下就成了。自制饺子皮韧性好，而且有延展性，可以用薄薄的皮包上大大的馅儿，好吃，做起来方便又不是很费力。所以再说一遍，冷水面团里最值得推广的就是事半功倍的水饺皮。
最后我想来说，为什么用30摄氏度来界定筋道有韧性的冷水面团？因为面粉遇水成团的时候依靠2个成分，一个是淀粉，另一个是蛋白质。当淀粉遇到30度以下的水分时，虽然吸水量并不高，但淀粉仍然保持颗粒状，所以就能保持一定的弹性。相反，淀粉遇到热水会产生糊化效果，那面团就相对变软了。同时，蛋白质在冷水中能够结合大量的水分，并形成致密的面筋网络。QQ 又有弹性，在冷水面团里主要靠的就是蛋白质。相反，热水会使蛋白质产生热变性而破坏面筋网络。所以，如果我们想得到筋性好、韧性强的口感，就要用冷水面团，至少是一部分的冷水面团。